记忆卡放在里面，它就可以播歌。对，啊，你当然就可以，它这边嘛，我们 MP3 播放器这里，你就可以那个播歌啊。跟这个到大陆去，然后他们打开就播放国歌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我知道爆炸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，接着我们就往下哦。哦，请大家新增一个二字二，应该就可以越来越快。那你就打蜂鸣器键盘。我要让你的键盘就可以弹出声音来。这边哦，它在进阶功能里面，哦，进阶功能有一个键盘行为，哦，那其实这个也不难，我们就把第一个积木开始侦测进阶功能哦，键盘行为，键盘按下这边，哦，抓进来，好，那键盘行为里面的第二个积木，哦，紧接着抓进来，当你按 A 的时候，那我们就执行什么？好，执行什么？我们就给它播。播出啊，哈，哆的音，所以我就点蜂鸣器的这个蜂鸣器的第四个积木，啊 ，C， 那这里记得大家还是要改一下，我们就改6好了，好，节奏改成8 ，C 6节奏8 ，C 呢就是哆，哦，那为什么要改6？就是让它声音比较高亢一点，哦，不然1、2、3就很低沉。好，那等一下哈，我们要。怎么做呢？你看我们的投影片，投影片就是说呢，等一下我们这边看你，顺便看你的键盘啊。我们从 A， 你看你键盘那一排 ，A 的右边是 S，S 的右边是 D， 按钮 D，D 的右边是 F，F 的右边是 G， 好，我们就那一排，所以就从 A S D F G H J K， 好像到 L。对，到 L 总共有9个按钮，9个按钮呢，我们就从 C 6就是哆嘛，哆的音，哆、re、mi、fa、sol、la、si。好，那我们来对照一下这边，这里。所以等一下你在修正的时候，你这里什么 C S D S F S G S 这个都不要再抓进去了，所以我们就从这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，从7完之后，我们总共有9个按键嘛，然后接着再回来哆跟瑞，哦，但是你哆跟瑞的时候，你要这边要选到7，这里要选到7的，哦，没关系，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做，你就这边哦，按右键复制，这样是比较快，哦，这里改成 S， 看对照键盘。这里改成哆，啊，按右键复制，就一个一个来啊，不用急。然后这里改成 D， 这里改成哆瑞咪，啊，16就是咪。好，这里是 F， 这里是 F， 会有几个刚好一样，那刚好。F 旁边是 G 的按钮。这里是 H， 这是 A， 这里是 J。好，那到这边呢？你复制的时候，你就回来了哦。哆来咪发嗦 C， C 呢就是 B 嘛，
长嘛 ，AB 的 VC 六，所以这里呢，你到底这里变成 K， 但是这里要回来 C 咯，然后这里要改成七，再进一个音阶啊，哦，进一个音阶上去这样，所以最后几个是这样 ，KL 这里是 Re 哆 Re， 那其实这样就 OK 了。你就可以按执行，然后执行完之后，你就去按你的键盘 AA 的那一盘，就可以直接在上面弹出哆来咪发嗦拉西啊。如果你会弹一首歌的话，等于说这边就是让你认识说，你可以透过你的键盘，哦，也可以控制。从哪里找？哪一个？就这个棕色。棕色的，在那个键盘行为，对，进阶控制，哎，对对，进阶功能的键盘行为，第一个积木先抓进来，开始侦测键盘按下，然后如果你按 A 的时候就执行，这一个，记得你多的积木哈，不小心拉进来多的积木，我比如说拉一个这个积木不要的，你一定要丢到垃圾桶，不要让它存在你的程式里面，这样它执行的时候会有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就执行看看，那你要按你的键盘就有声音。音符的在哪里？哪一个？音符 A A 那个。在封印器里面。封印器里面。对，你就可以看音乐的，看看。没有些声音特别大。啊？你看这个声音特别大。总共几个键？九个。这会哆来咪发嗦拉 C， 然后再哆跟 Re， 好，啊，这边要升到七，这边要升到七，大部分都六嘛，那你升到七。但是你可以用回来，回来包那个东西，那个东西。
可以吗？可以 ，JK， 然后后面是什么？我在那边给你，可以，来给你一下。Yeah.